这位女孩喝的白色液体，很多人以为是鱼奶，并不是，而是雄性鲑鱼的鱼精。鱼精除了生吃还有别的作用。渔民将鲑鱼腹部剖开，然后将里面的鱼卵取出来，这些鱼卵并不会拿去制作鱼子酱，而是和挤出来的鱼精结合形成受精卵，然后放进孵化池里面进行孵化，孵化出来的小鱼就会放生大自然。这种看似残忍的操作，其实是人类用人为干预的方式修复自己破坏的自然生态。有人问，为什么要杀死鲑鱼取卵？其实鲑鱼是一种特殊的洄游性鱼类，产卵的季节它们会不吃不喝，直到将卵孵化出来为止，而它的生命也会终止。意思就是，即使人类不干预，鲑鱼产卵之后也会死亡，人类干预之后反而减少了卵子破碎的数量。